在明朝历史的长河中，有一位皇帝的传奇故事令人津津乐道。他本是一个籍籍无名的藩王，却在命运的安排下登上了地位。没有显赫的家世背景，也没有强大的政治靠山，这位年轻的皇帝凭借自己的智慧和胆识，在朝堂上演绎了一场惊心动魄的权力游戏。他以超乎寻常的政治智慧和果断决策，一步步瓦解了朝中大臣的势力，最终成为明朝历史上独掌朝政时间最长的皇帝之一。在他的统治下，明朝经历了一个复杂而充满变数的时代。这位皇帝不仅改变了自己的命运，也深刻影响了整个王朝的走向。他是如何在没有任何优势的情况下成功掌控大明江山的？又是用什么样的手段让那些老谋深算的大臣们俯首称臣？这个看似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他是如何一步步实现的？让我们一同揭开这段尘封已久的历史，探寻这位明朝最聪明皇帝的传奇人生。命运的转折，从藩王到皇帝。正德十四年，江西宁国府的兴王府上下笼罩在一片哀伤之中。兴王朱佑元突然驾崩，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权力真空。按照明朝的制度，藩王爵位需要有人继承，而这个重担落在了年仅十二岁的朱厚熜肩上。朱厚熜是兴王朱佑元的侄子，原本只是一个不起眼的宗室子弟。然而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这个少年即将踏上一段不平凡的人生旅程。朱厚熜继承兴王爵位后，本应在江西安度余生，但天意弄人，两年后的一场变故彻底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正德十六年，明武宗朱厚照在河北基辅地区微服私访时突然驾崩。这位年仅二十九岁的皇帝走得突然，更要命的是他没有留下子嗣。一时间，整个大明朝廷陷入了一片混乱。谁来继承这个庞大帝国的统治权？这个问题牵动着无数人的心。此时站出来主导大局的是任职首辅的杨廷和。这位老成谋国的政治家权衡再三，最终将目光投向了远在江西的朱厚熜。按照血缘关系，朱厚熜是已故武宗皇帝最近的男性亲属。杨廷和力排众议，坚持选择朱厚熜继位。消息传到江西时，朱厚熜刚满十四岁。这个刚刚步入少年的藩王，从未想过自己会有登基为帝的一天。然而，命运的齿轮已经开始转动，他别无选择，只能接受这个天大的机缘。朱厚熜启程北上，一路上心情复杂。他既为即将成为天下之主而兴奋，又为即将面对的种种挑战而忐忑。毕竟他只是一个从未踏足京城的藩王，对朝廷的局势一无所知。当朱厚熜抵达北京城外时，朝廷早已为他安排好了一切。按照惯例，新皇帝应该从东华门进入皇宫，这是一个象征性的仪式，代表着新君即将接掌大权。然而，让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是，这个年轻的藩王在此时展现出了惊人的政治智慧。朱厚熜坚持要从大明门进宫，这个决定让在场的大臣们大吃一惊。大明门是皇帝日常出入的正门，朱厚熜选择从这里进入，意味着他要以正统天子的身份登基，而不是作为一个被选中的继承人。面对大臣们的质疑，朱厚熜拿出了已故武宗皇帝的遗诏，坚定地表示，我是以正常序位来传承皇位的，不是被人过继当养子来继承皇位的。这番话不仅展现了他的决心，更彰显了他对皇权的深刻理解。就这样，十四岁的朱厚熜在朝臣们的注视下，从大明门进入皇宫，正式登基为帝，是为明世宗嘉靖帝。这一刻，一个平凡的藩王摇身一变，
成为了这个庞大帝国的统治者。然而，对于年轻的嘉靖帝来说，真正的挑战才刚刚开始。登基大典结束后，嘉靖帝面临的第一个难题就是如何应对朝中大臣。这些老于世故的政治家们显然不会轻易接受一个毛头小子的统治，他们想要一个听话的傀儡皇帝，而不是一个有主见的统治者。然而，他们低估了这个年轻人的智慧和决心。嘉靖帝深知，要想在这个复杂的政治舞台上站稳脚跟，就必须展现出超乎寻常的能力。他开始仔细研究朝政，了解各个大臣的背景和立场，为日后的权力斗争做好准备。这个看似柔弱的少年，正在悄悄地磨砺自己的爪牙。初登大宝，智斗群臣。嘉靖帝刚刚登基，朝堂上就掀起了一场前所未有的风暴。这场风暴的起因，竟是一个看似简单的称谓问题。有位名叫毛成的大臣上了一道奏折，提出了一个令人意想不到的要求：皇帝应该改口，不能再叫自己的亲生父亲为父亲，而要称呼为叔叔。不仅如此，毛成还坚持嘉靖帝必须称呼已故的孝宗皇帝为父皇。这个要求看似荒谬，实则暗藏玄机。毛成的奏折一出，朝堂上顿时炸开了锅。支持者认为这是维护皇室血统纯正的必要之举，反对者则认为这有悖人伦常理。然而，真正的焦点却是嘉靖帝本人。这个年仅14岁的少年皇帝将如何应对这个棘手的局面？面对这个突如其来的挑战，嘉靖帝并没有像众人预料的那样手足无措。相反，他展现出了远超年龄的冷静和智慧。他没有暴跳如雷，也没有轻易妥协。相反，他选择了一个出人意料的应对方式——沉默。这个沉默并非示弱，而是一种高明的策略。嘉靖帝深知，在这个时候贸然表态只会让自己陷入被动。他需要时间来观察局势，了解各方势力的真实意图。就在朝臣们以为年轻的皇帝被难住时，嘉靖帝突然祭出了一张王牌，他让人找来了一位叫张聪的学者。张聪不是朝中大臣，而是一个默默无闻的儒生。然而，就是这个看似微不足道的人物，成为了扭转局势的关键。张聪以儒家经典为依据，对毛成的提议进行了猛烈抨击。他认为，强迫皇帝改变对亲生父母的称呼，不仅有悖人伦，更是对儒家孝道的极大亵渎。张聪的论点字字珠玑，句句有理，让支持毛成的大臣们哑口无言。嘉靖帝借着张聪的东风开始反击，他公开表示自己绝不会改变对亲生父母的称呼。这个决定立即得到了许多正直大臣的支持，一时间朝堂上的风向开始发生变化。然而，以杨廷和为首的一批大臣并不甘心就此认输，他们开始在朝堂上大肆批评嘉靖帝不知礼法，甚至威胁说如果皇帝不改口，他们就要辞官不干。面对这样的压力，任何一个普通的14岁少年可能都会崩溃，但嘉靖帝却展现出了惊人的定力。他不为所动，继续坚持自己的立场。更令人惊讶的是，他开始巧妙地利用大臣们之间的矛盾，挑拨离间，瓦解反对派的力量。嘉靖帝的这种做法在当时被称为抬高儒生，他不断提拔像张聪这样的年轻学者，给予他们重要的职位。这些新晋大臣不仅为嘉靖帝提供了理论支持，更成为了他对抗老臣的有力武器。随着时间的推移，朝堂上的局势开始发生微妙的变化，越来越多的大臣开始站在嘉靖帝一边，那些曾经不可一世的老臣们也不得不开始重新考虑自己的立场。这场被后人称为大礼议的争论，
持续了整整七年之久。在这七年里，嘉靖帝从一个懵懂的少年逐渐成长为一个老练的政治家。他不仅成功地捍卫了自己的立场，更重要的是，他通过这场斗争牢牢地掌握了朝政大权。大礼议的最终结果是，嘉靖帝不仅保住了对亲生父母的称呼，还成功地追封了自己的父亲为兴献帝，母亲为孝烈皇后。这个结果不仅是嘉靖帝个人的胜利，更是皇权对大臣势力的一次重大胜利。然而，这场胜利并没有让嘉靖帝感到满足。相反，他从这场斗争中深刻地认识到了权力的重要性。他意识到，只有牢牢掌握大权，才能确保自己的地位不被动摇。从此以后，嘉靖帝开始着手削弱大臣们的权力。他不再像以前的皇帝那样依赖内阁，而是亲自处理朝政。任何重大决策都必须经过他的亲自批准。这种做法虽然增加了皇帝的工作量，但也让他真正成为了国家的最高统治者。嘉靖帝的这种做法在当时引起了不小的争议，有人认为他独断专行，有人则赞扬他勤勉负责。然而，无论如何评价，有一点是不可否认的，通过这场大礼议之争，嘉靖帝彻底摆脱了傀儡皇帝的命运，成为了一个真正的统治者。权力的巩固，削弱内阁，加强皇权。在大礼议之争中取得胜利后，嘉靖帝并没有满足于现状。他深知，要真正掌控大明朝的政权，还需要进行更深层次的改革。于是，他开始着手打破内阁专权的局面，逐步加强皇权。嘉靖二年，也就是1523年，朝廷上发生了一件看似平常却意义重大的事情。嘉靖帝下令，所有的奏折必须经过他的亲自批阅。这个看似简单的举动，实际上是对内阁权力的一次重大削弱。在此之前，大多数奏折都是由内阁大臣处理，皇帝只需要批阅内阁的汇总报告。这种做法虽然减轻了皇帝的工作负担，但也让内阁掌握了大量的实权。嘉靖帝的这一举动不仅让他能够直接了解朝政，更重要的是他可以绕过内阁直接做出决策。然而，仅仅是批阅奏折还不够，嘉靖帝还创立了一个全新的制度——钦差制度。他开始频繁派遣钦差大臣直接处理各地的重要事务，这些钦差大臣直接向皇帝负责，完全绕过了内阁和六部的管辖。有一次，湖广地区发生了严重的旱灾，按照惯例，这本该由户部和地方官员处理，但嘉靖帝却直接派遣了一位名叫夏言的官员作为钦差前往灾区视察。夏言不仅调查了灾情，还直接向皇帝汇报，提出了一系列赈灾措施。这种做法让传统的官僚体系感到措手不及。钦差制度的建立不仅让嘉靖帝能够及时掌握各地情况，更重要的是他打破了传统的官僚体系，让皇帝的权力能够直接延伸到地方。但嘉靖帝的改革并未止步于此，他还设立了一个特殊的职位，镇守太监。这些太监被派往各个重要的边防要塞，表面上是负责军需供应，实际上却肩负着监视地方大员的重任。镇守太监的设立在当时引起了巨大的争议，许多大臣认为让太监干涉军政是一种非常危险的做法。然而，嘉靖帝却坚持己见。他知道，这些太监虽然没有正式的官职，但他们对皇帝的忠诚是毋庸置疑的。通过他们，嘉靖帝可以随时了解各地的情况，尤其是那些可能威胁到皇权的动向。嘉靖十五年，也就是1536年，发生了一件事，充分体现了镇守太监的作用。当时，宁夏总兵杨博因为军功显赫，在当地威望极高。
有人向嘉靖帝报告说杨伯有不臣之心。嘉靖帝并没有轻举妄动，而是派遣了一名镇守太监前往宁夏暗中调查。最终，这名太监带回的报告证实了杨伯的清白，避免了一场可能的冤案。除了这些制度上的改革，嘉靖帝还采取了一系列人事措施来巩固自己的权力。其中最引人注目的就是对严嵩父子的重用。严嵩这个出身并不显赫的官员，因为善于揣摩圣意，很快就得到了嘉靖帝的赏识。嘉靖帝不仅重用严嵩，还破格提拔了他的儿子严世蕃。这对父子在朝中如日中天，成为了嘉靖帝制衡其他大臣的重要工具。有一次，内阁首辅夏衍因为反对嘉靖帝的某项决策，态度十分强硬。嘉靖帝并没有直接与夏衍对抗，而是让严嵩出面。严嵩以巧妙的言辞说服了其他大臣，最终使得夏衍的反对变得孤立无援。这种借刀杀人的手法充分体现了嘉靖帝的政治智慧。然而，嘉靖帝并没有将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严嵩父子身上。他深知，任何一个大臣如果权力过大，都可能成为威胁。因此，他采取了一种看似矛盾，实则高明的策略，频繁调动官员。在嘉靖朝，官员的调动变得异常频繁。一个官员可能今天还在南方任职，明天就被调到北方。这种做法看似混乱，实则有其深意。频繁的调动让官员们难以在一个地方长期积累权力和影响力，也让他们难以形成稳定的政治派系。嘉靖三十年，也就是1551年，发生了一件事，充分体现了这种策略的效果。当时，南京户部尚书陆炳因为治理有方，在江南一带声望极高。嘉靖帝担心陆炳可能会形成地方势力，于是突然下令将其调往北京任职。这一举动不仅打断了陆炳在江南的政治布局，也让其他官员意识到皇帝随时可以改变他们的命运。通过这一系列的举措，嘉靖帝成功地将大权牢牢掌握在自己手中。他不仅打破了内阁专权的局面，还建立了一套完全以皇帝为中心的政治体系。在这个体系中，所有的大臣都成为了皇帝的棋子，可以随时被调动、使用或者抛弃。治国方略，文治武功并重。嘉靖帝在巩固了自己的权力之后，并没有满足于此。他深知，一个真正伟大的皇帝不仅要擅长权谋，更要有治国安邦的本领。于是，他开始在各个领域推行一系列改革，力图使大明朝焕发新的生机。首当其冲的就是财政改革。嘉靖帝深知，国家的强盛离不开充足的财政收入。然而，明朝的税收制度存在诸多弊端，导致国库常年空虚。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嘉靖帝推行了一项被称为三铢的税法。所谓三铢，指的是田赋、商税和矿税。这项改革的核心在于，将原本分散的税收项目整合起来，并且明确了各级官员的征税责任。嘉靖帝还下令，所有的税收必须用白银缴纳，这大大减少了在运输和储存过程中的损耗。这项改革刚开始实施时，遭到了不少地方官员的抵制。有的官员甚至上书抱怨说，这样做会加重百姓的负担。然而，嘉靖帝并没有因此而退缩。他派出了大批钦差大臣，深入各地督促改革的实施。有一次，江西巡抚陈洪模在向嘉靖帝汇报工作时，提到了当地百姓对新税法的不满。嘉靖帝听后不但没有生气，反而问道，百姓不满的原因是什么？陈洪模如实回答说，主要是因为一些地方官员借机敲诈勒索，加重了百姓的负担。
嘉靖帝当即下令严查这些贪官，并且要求各地在征税时必须公开账目，接受百姓监督。这种既坚持改革又注重听取民意的做法，最终使得三铢税法得以顺利推行。随着时间的推移，国家的财政收入开始稳步增长，为后续的各项改革提供了坚实的物质基础。在稳定了财政之后，嘉靖帝将目光投向了军事领域。他深知，只有强大的军事实力，才能保证国家的安全。因此，他多次亲自御驾亲征，以身作则，激励将士。嘉靖29年，也就是1550年，发生了一件震惊朝野的事件。鞑靼军队突然入侵，一路南下，直逼北京城下。面对这种危急情况，许多大臣都建议嘉靖帝立即南逃。然而，嘉靖帝却做出了一个出人意料的决定，他要亲自坐镇北京，指挥抗敌。嘉靖帝的这个决定极大地鼓舞了军民士气。在接下来的战斗中，明军奋勇杀敌，最终将鞑靼军队击退。这次胜利不仅巩固了北方边防，更重要的是，他树立了嘉靖帝亲征御敌的形象，大大提高了他在军中的威望。除了亲自参与战斗，嘉靖帝还非常重视海防建设。当时，倭寇肆虐沿海地区，给百姓造成了巨大的损失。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嘉靖帝采取了一系列措施。首先，他下令在沿海地区修建一系列堡垒和烽火台，形成了一个完整的防御体系。其次，他大力发展水师，建造了大量战船。更重要的是，他破格提拔了一批有能力的将领，其中最著名的就是戚继光。戚继光在嘉靖帝的支持下，组建了著名的戚家军。这支军队不仅装备精良，而且训练有素，成为了抗击倭寇的主力。在一次次的战斗中，戚家军屡建奇功，最终将倭寇赶出了中国沿海。嘉靖帝的治国方略不仅限于军事和财政，他还非常重视民生问题。其中，水利建设就是他特别关注的一个领域。嘉靖25年，黄河在河南开封段发生了特大洪水，导致大片农田被淹，无数百姓流离失所。面对这种情况，嘉靖帝立即派出大臣赴灾区视察，并拨出大量银两用于赈灾和修堤。更重要的是，他下令对整个黄河流域进行全面的治理规划。在接下来的几年里，朝廷投入了大量的人力物力，对黄河进行疏浚，加固堤防。这项工程不仅有效地减少了黄河泛滥的频率，还为沿河地区的农业发展创造了有利条件。值得一提的是，嘉靖帝虽然是一个虔诚的道教信徒，但他并没有让自己的宗教信仰影响国家政务。相反，他善于利用道教来凝聚民心。有一年，华北地区遭遇了严重的旱灾，嘉靖帝除了采取常规的救灾措施外，还下令在全国范围内举行道教祈雨仪式。这种做法虽然在科学上没有实际意义，但却在一定程度上安抚了民心，减少了社会动荡。同时，嘉靖帝也没有忽视儒家文化的重要性。他多次下令重修四书五经，并亲自为这些典籍作序。这种做法不仅彰显了他的文化修养，也赢得了文人群体的支持。晚年隐患，积弊难除。嘉靖帝在位45年，虽然在政治、军事和经济等方面都取得了不少成就，但到了晚年，一些积累已久的问题开始逐渐显现，成为了大明王朝难以摆脱的隐患。首当其冲的就是严嵩父子的专权问题。严嵩作为嘉靖帝倚重的大臣，本应为国家分忧解难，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他却越发贪婪和专横。
嘉靖35年，也就是1556年，发生了一件令人震惊的事件。当时有一位名叫杨继盛的御史上书弹劾严嵩贪污受贿、卖官鬻爵。按照常理，这种弹劾本应得到皇帝的重视，然而严嵩却利用自己的权势，不仅压下了这份奏折，还将杨继盛投入大牢。更令人发指的是，他竟然伪造了一道圣旨，将杨继盛处以极刑。这件事情虽然最终被揭发，杨继盛也得到了平反，但严嵩父子却并未受到应有的惩罚。相反，他们的权势似乎变得更加不可动摇。这种情况不仅让其他大臣心生畏惧，也让民间对朝廷的不满情绪日益增长。与此同时，宦官势力的膨胀也成为了一个不容忽视的问题。虽然嘉靖帝一直试图控制宦官的权力，但在他晚年，一些宦官却逐渐掌握了实权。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就是名叫高仪的太监。高仪原本只是一个普通的内侍，但因为善于揣摩圣意，很快就得到了嘉靖帝的宠信。到了嘉靖晚年，高仪已经成为了实际上的大内总管，朝中大小事务都要经过他的手。有一次，兵部尚书胡宗宪在上奏折时，不小心得罪了高仪，结果这份关系到边防安全的重要奏折，竟然被高仪压了整整3个月才呈递给皇帝。宦官干政不仅扰乱了正常的政务运作，更严重的是，他们经常利用职权中饱私囊，甚至勾结外敌。嘉靖42年，也就是1563年，就发生了一起震惊朝野的案件。一名叫做石文奎的太监竟然勾结蒙古贵族，企图发动叛乱。虽然这个阴谋最终被揭露，石文奎也受到了严惩，但这件事却暴露出了宦官群体中存在的严重问题。除了朝廷内部的这些问题，明朝的边疆局势也日益严峻。虽然嘉靖帝在位期间曾多次亲征，但到了他晚年，北方的蒙古各部落却变得越发强大和猖獗。嘉靖44年，也就是1565年的春天，蒙古俺答汗率领大军南下，一路攻城略地，直逼北京城下。虽然在戚继光等将领的奋勇抵抗下，蒙古军队最终被击退，但这次入侵却给北方百姓造成了巨大的损失。更重要的是，它暴露出了明朝边防体系的脆弱性。与此同时，东南沿海的倭寇问题虽然得到了一定程度的控制，但却远未彻底解决。倭寇不时还会对沿海地区发动袭击，给当地百姓的生活造成严重困扰。嘉靖45年，福建沿海就遭遇了一次大规模的倭寇入侵，数万百姓流离失所。这些频繁的外敌入侵不仅给边疆百姓带来了巨大的痛苦，也给朝廷造成了沉重的财政负担。为了应对这些威胁，朝廷不得不频繁地征调兵力，增加军费开支，这进一步加剧了本已捉襟见肘的财政状况。然而，比起这些外部威胁，更令人担忧的是国内日益加剧的社会矛盾。随着土地兼并的加剧，大量农民失去了土地，沦为佃农或流民。嘉靖43年，山东就发生了一起大规模的农民暴动。虽然这次暴动最终被镇压，但它却是一个危险的信号，预示着更大规模的社会动荡可能即将到来。与此同时，商品经济的发展也带来了新的问题。一些大商人通过操纵市场，囤积居奇，赚取暴利，而普通百姓却因此陷入了困境。嘉靖45年，江南地区就曾发生过一次大规模的粮食危机。虽然当年的收成并不算差，但由于一些商人大量囤积粮食，导致市面上粮价飞涨，许多贫苦百姓无米下锅。
面对这些问题，晚年的嘉靖帝似乎已经力不从心。他虽然还在努力处理政务，但却越发依赖于身边的亲信。这种情况不仅没能解决问题，反而给一些别有用心的人提供了可乘之机。嘉靖45年九月，嘉靖帝驾崩，享年60岁。在他45年的统治期间，明朝经历了繁荣与隐忧并存的复杂局面。他的离去给这个庞大的帝国留下了一个充满未知的未来。新任皇帝朱载垕即位，是为明穆宗隆庆帝。然而嘉靖朝积累下来的种种问题却成为了新皇帝不得不面对的严峻挑战。